大家好，我是云飞。我们一般是小米电脑管家更新了大版本之后，就会来分享一波。而这次手机和平板的澎湃 2.0 升级，电脑这边的电脑管家咱们也得跟上。咱们在小米跨端互联的官网上面可以看到啊，小米 HyperOS 2支持的功能是需要安装小米电脑管家最新版本 4.3.0.1881 及以上。下面支持的机型我们就不看了，肯定没有咱们的小米电脑，更别说第三方的笔记本之类的。所以咱们的这期视频它来了，小米笔记本、其他的第三方的笔记本以及有 WiFi 和蓝牙的台式 PC 应该都是可以支持的。这个大家想要的就可以去下载安装，但咱们这个是免机型验证的直装包，由大佬解封杂货铺提供，里面会有比较多的权限要求，所以需要在搞机前关机 BIOS 的安全启动。且我建议你要有一定的搞机能力，自己有能力解决问题，不然不建议整啊。我这里的情况是都可以完美使用，仅供你们参考。所以我们先来看一下它在我们的老机子上面的一个效果，看看它到底如何。哇，这就是澎湃2吗？你看，就是它的这个分辨率是动态的，你看拉到这里，它就是一个平板的样子，然后拉成这样子，它就是一个手机的模式。那酷玩也是可以这样子，可以。挺好，然后我们再开一个抖音吧，虽然很吵，但是我还是想给大家演示一下，确实就挺可以的。这边不卡，这边不卡，我们这边刷，这里看，然后这里看，都是没有问题的，挺好，挺好。48兆、46兆、52兆，我去，这个速度60多兆，这在外面的这个垃圾的路由器上面，这里跑马。哦，这个速度已经很快了，很香，而且目前是不需要在我们自己确定的，这个是很香的一个点。我靠，很快了，很好。啊，这里大家可以看到，我们选择复制，哎，它这里很快就有了，而且打开它，然后点击它，哎，就直接有了。你别说，你还真别说，这个还真好用哎。小米15的前置，好，给大家看一下 ，OK， 确认。然后这是它的前置摄像头，然后这样的话它的这个角度会更广一点。然后这边我的镜头去拍它，然后大家看一下它的这个时间差别啊。好，开始。然后这个延迟大家可以自己去截个屏，然后看一下这个效果。我个人是觉得这非常厉害了啊！这个效果应该是很棒的吧？那么我们点赞投币一键3连。咱们这就开始我们的正片教程。首先我们需要准备2个应用文件的安装包，我都打包好了。一个是我们 4.3.0.1881 版本的免验证安装包，一个是小米鼠标的小爱。第二个看大家的需求安装，我会提供下载链接在 B 站评论区置顶，大家有需要自己去下载即可。这里再提一句啊，以前的小米管家依然是可以用的，只是不支持现在的这些新特性。你要是觉得没有什么吸引你的，其实也可以不升级。虽然这是升级贼简单啊，那么我们开整。那我们现在已经准备好了，这个2个文件啊，给大家看一下。一个是免机型验证的小米电脑管家 V4 3.0.1881，就是最基础的官网那个最基础的那个版本。然后这个是我们的那个小爱。好，我们现在先关机，然后这个它是需要关闭那个安全启动的。然后我们是先关机，然后完全关机之后，以我的电脑为例，我的电脑是我们首先需要进入到 BIOS 模式里面。我的这台电脑是按 F2， 点击 F2，OK， 然后我们找到安全启动。那这个我是肯定已经关过了，因为我是搞那个黑苹果之类的东西，会有很多这个需求。大家的安全启动一般都是开启的，然后我们需要把它给关闭掉。关闭之后，我们就直接这个保存并且重启，然后确定。我的和大家的会有一点点特殊啊，因为我的这个是双系统嘛。然后我们第一个系统就选择 Windows 就行了。那 Windows。OK， 这里大家可以看到，我这里还有之前的小米电脑管家啊。那之前的是 4.2. 这么多，然后这个是当时的那个
补丁文件。现在我们是直接用的免验证的，也是同一个大佬开发的啊。OK， 现在我的这电脑就是非常卡啊，但是没关系。那这2个软件我已经放在这个地方了目前来说并不需要把它放在什么别的特别的地方。我看一下我还有没有装着这个小米电脑管家我还是开着的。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现在的这个电脑管家也是依然能够正常的用，就是我上一个教程也是可以正常的用啊，但是一些新的澎湃的一些特性它就用不了，澎湃2的特性就用不了啊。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现在是最后一个那个版本是 4.0.529， 检查更新应该就是检查不了。然后我们可以简单看一下现在还有没有我这个妙想，那还是可以用的，但是它这里直接默认激活的就是我这个小米14 Ultra 的，不知道为啥啊。我们可以看一下它这里点一下2个都有。其实一些基础的功能其实还是看我以前的那个就可以的，它还是可以一样用的，这都没有问题啊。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新的它那个 2.0 的小米电脑管家它有没有什么更新啊。这些我们就直接取消掉，直接把它给卸载了啊。它这里是没有办法更新的，删掉它，先退出，卸载，确定。然后部分部件需要我们重启才能完全删除，我们直接立即重启一下，确保要删干净啊。如果你之前没有安装小米电脑管家的话，这一步你就直接跳过就行了。OK， 那么我们就开始我们今天正式的教程了啊。首先进入到我们的这2个里面，我们直接安装。它这个是免机型验证的啊，就直接就能装了。那还需要关闭这个实时保护。这里我们点击确认之后会弹一个大佬的小广告，这个大家可以看一下，也可以直接略过。好，我们现在来讲一下 Windows 安全中心我们应该关哪些啊。首先主页这边这个可以不用管先，我们到病毒与防护，然后到这里病毒与防护设置，这个管理设置这里，它这些有一些实时保护关一下 OK， 然后防篡改也暂时先关一下。然后主页这个病毒威胁与保护，好，这些都关掉了之后，然后我们再去安装，它就应该是可以全部安装完成的。那这就直接可以了。那我们立即安装。你看这里刚好弹了个防火墙啊。OK， 好了，开始体验，同意。好，这就是我们新的小米电脑管家，而且这个数据居然还在，我估计没有清干净啊，刚才忘记清了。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目前它有哪些功能：投屏、互传、妙想桌面、键鼠共享、工具箱、记事本、截屏小爱、网络协同这些。好，它有一个跨设备剪辑板，控制中心有设置剪辑板入口，可以随时复制内容并使用。单机卡片内容可选中复制，双击卡片内容粘贴至当前位置。好，知道了 OK， 那驱动管理这个就不需要下载了。那主要是这么一些东西。然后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它现在的版本啊，是最新的1881，然后我们先关掉它，确定。它可以尝试启用小米电脑管家全功能解锁环境啊，还是挺不错的。然后我们再看一眼，将在 Windows 开始这端添加功能解锁补丁、管理工具、扩展功能，确定啊，已安装扩展包。我靠，大佬真的牛逼啊！他把所有的东西都集成了，他需要重新启动，可以。然后这个就是我们现在在录制的内容，你还别说，这个速度还是可以的。这里我先断掉这个录制啊。OK， 这里所有机型验证还有大佬的那些小工具都已经安装好了啊。然后我们再把这个小爱给安装一下，同意。它这个是基于小爱鼠标的一个东西啊。好，立即体验。下一步我知道了。
授权 OK， 然后我们就可以直接在桌面使用小爱同学了。最近的天气怎么样？常州最近3天零下2度到10度，比较冷。我看，打开工作室客厅的灯。已为你操作工作室的日常照明灯和主灯老插座。你有好几个设备，先告诉我想控制。哇，可以的，挺好。然后我们现在这个是14 Ultra， 这个是小米15。你看，我点一下 ，OK， 它是一个登录成功。这个我们就先不看，我们先来看一下它这个小米电脑管家它有哪些功能。简介版跨端内容同步。好，我们先重启一下，看看它会不会新增什么功能啊？键鼠共享、工具箱、设备互联。好，我们现在先重启一下，重启。好，我们现在看这里就已经标了2个手机，一个是小米15，一个是小米4 Ultra。解锁之后的小米15，我们可以看一下。不得不说，澎湃2这个速度还是可以的。然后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它现在整体上是有哪些功能。我们现在是给它全开了，对吧？那它这里是修复 Windows， 修复小米互联通知，修复这个，还有加了一个小爱图标，还有这个。然后我们先打开我们的小米电脑管家最新的融合设备中心发起控制和协同，比如说点一下小米15响应查找。那打开手机桌面，这些都没有问题。比如说看一个东西，都没问题啊。然后这个设备卡的话，也可能是我的问题啊，因为我这个电脑是很老的电脑了。好，关掉。那比如说我这个手机开了一个 APP， 那这里出现了这个通知，这个是小米15上面的，点一下。哎呦，我操，这就是新的特性对吧？你看它现在是，哇，好顺滑呀！而且它用的是小米15的这个竖屏，它到了电脑上它就直接是成了横屏的应用了，而且这个帧率是直接刷满了60帧，这个是真的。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那在摄影师云飞的电脑上面运行，然后我们点击返回手机应用，你看手机上它是这样子，这个有点屌然后我们看一下哔哩哔哩是什么样啊？好，大家可以看我现在的首页是这样，我们点击它的哔哩哔哩。不会也是横屏吧？哇哦，可以，这就是澎湃2吗？有点东西，有点东西。好，看一下这个，哇，这就是澎湃2吗？比如说这个钨丝4的宣传片，这个是看了一遍了。我再看一下有没有更好看一点的？这个声音咱们稍微小一点点。哇，它这个直接横屏了，我操，真的爽呀！这已经不仅仅是单纯的这个应用镜像过来，它是真的这个叫应用流转过来了。这个是澎湃2的新特性，之前的小米电脑管家上面都是没有这个东西的然后我们返回，而且这个速度它是60帧，卡可能是因为我的电脑因为太垃圾了，太久了。这个是我们的哔哩哔哩，我们再看一下网易云。网易云它是，据我所知，在平板上面它是适配了这个横屏，我们点一下，它也没有适配，那都是以平行视窗的方式来走的呀。你看，就是它的这个分辨率是动态的，你看。拉到这里，它就是一个平板的样子，然后拉成这样子，它就是一个手机的模式。这个哔哩哔哩也是同样的。然后我再看一下我们的小米社区它是什么样点一下小米社区它是支持这个平板模式的，但是这个字也太小了吧？它是觉得我们的这个分辨率很高是吗？大一点也是可以的。哇哦，是可以的，你看动态分辨率这是等于是可以，这是其中一个特性。然后我们再随便开一个看看比如说我们再开一个抖音，看它能不能再跳出来，应该是和之前一样，它是只能3个。
你看现在我开了抖音，它这边是没有的，我们再关掉它，现在目前也没有。然后我们是不是可以流转到我们的电脑摄影师云飞？应该是这个，挺好。哇 ，nice， 很香呀，很香呀。比如说酷安，应该也是可以流转过来的，流转云飞。好，现在窗口数量遭到了限制。好，我们关掉一个酷安，然后我们，它现在是没有一个快捷的操作。你看，酷安这边也是过来了，但是酷安的刷新很慢的啊。然后看一下酷安，那酷安也是可以这样子，可以，挺好，真的挺好。它的限制是3个，比如说我这里开一个，这里再开一个，然后我们再开一个抖音吧。虽然很吵，但是我还是想给大家演示一下，确实就挺可以的。这边不卡，这边不卡，我们这边刷，这里看，然后这里看，都是没有问题的，挺好。好，这是我们的一个融合中心，然后这是小米互传。小米互传，因为我现在是在外面的一个网，应该是不会很快，但是我们可以试一下。我这里找一个视频，好，这里有一个5分钟的视频，我们可以看一下它大小是 1.76 个 GB， 然后我们选择互传，然后这里你可以看到我的武器展示啊 ，Mac mini、MacBook、笔记本，但是这里你其实就能够看得出来小米对于他们自家的一个笔记本和苹果的一个区别了。你看到咱们小米的是只有我的笔记本2个，然后苹果的它是已经区分好了型号。这里那我就只能猜了啊。我假如说第一个是这个，应该不是，它这里没应该是的。好的，挺好。我靠，这个速度也很快，可以看一下，大家看一下这个速度，48兆、46兆、52兆，我去，这个速度60多兆，这在外面的这个垃圾的路由器上面，这里跑马，这个速度已经很快了，很香，而且目前是不需要在我们自己确定的，这个是很香的一个点。我靠，很快了，很好。然后第3个是它的键鼠共享，这个需要用到那个平板，我待会儿再给大家演示。然后这个是妙享桌面，这个妙享桌面在电脑使用手机的桌面和应用就是刚才演示的这个其实没什么啊。然后电视投屏这个也没啥，然后网络协同这个直接点击连接就行了。就比如说大家看小米15点击这里马上就热点启用，这个还是很快的。然后它这边就连上了小米15的一个网络，然后这里其实这些功能就没了啊。然后工具箱这里一个是电脑清理，一个是系统加速，我相信这些大家可能都不太会用它。然后应用商店这个也不用看了，服务反馈这个不关我们的事啊，我们是用不着的。帮助引导，然后设置，那它这边有一些新的功能，比如说这个自定义键，小爱同学，我可以自定义键这个，但是我们没有这个键，所以我们没有办法。它这里还有一个护眼模式，更多选项然后平板底栏，然后屏幕比例、音频，然后这是平板边栏设置、屏幕扩展，返回上一级，打开简介版，Alt+V，很快啊。然后这里有一个仅安卓设备，仅同账号安卓设备，然后也可以开所有人。然后大家可以看对方系统在 OS1，就是澎湃1以及以上，那小米互传版本为 3.0 以上。然后技术文件夹我们也可以改，然后应用接力可以开启，然后跨设备电量通知也可以开，然后这个什么跨设备简介版、耳机快连、自动连接汽车网络，我操，这都有了。OK， 这是我机型的一个信息啊。好，其他的就没了。不知道那个接力还有没有啊？就是那个摄像头的一个接力。然后我给大家演示一下这边的一些功能啊。妙享桌面、投屏、键鼠共享、工具箱，然后小爱是没有的，这个我们。然后我们可以直接用这个1234，你觉得你怎么样？
它可以进行一些简单的这个控制吧，就是它可以控制我们的这个家庭的设备，其他的一些功能其实问一些简单的问题没有问题，没有毛病。会议降噪、字幕转录，1234，1234，计算器，记事本，截屏、剪接板。然后这个我现在同步实时的来复制一个东西啊，就比如说我这里是一个小米15的一个长期体验的一个稿子，我们复制一段，这里大家可以看到，我们选择复制，它这里很快就有了，而且，然后比如说我们要用在某个地方，我们这里新建一个文本文档，打开它，然后点击它，就直接有了。你别说，你还真别说，这个还真好用哎。那比如说红米手表5的一个体验分享，我们再复制一下，复制，它这里就又有了，这个速度而且非常非常的快，这是真的是非常不错的，这是剪接板的一个应用。好，我现在拿出我的平板来，用平板来给大家演示一下。好，现在我已经把我的平板拿过来了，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你是有没有发现，直接就过来了这个鼠标，我什么也没干啊。它这里就是默认，就是我们平板过来了，它这边自动就开了这个键鼠共享。然后我们可以在设置里面，它这里可以设置平板在电脑的哪个地方，我们现在是在左侧，那我们鼠标过去，就可以直接进行操作了，而且这个速度还是挺快的啊。大家可以注意我的手啊，你看这个延迟是真的很低啊，大家可以看到鼠标在那里，然后过来，这个感觉是真不错。这个是一个键鼠的分享，或者直接用平板去控制我们的这个电脑也是可以的。好，然后就是它的一个投屏，投屏的话还只能电视啊，那这我在工作室没有办法给大家演示。然后它应该还有个显示吧，你看平板的一个镜像，在平板的左侧，在平板的右侧，好，我们看一下啊，直接投屏到平板是什么样子。那你可以看到，它这边它是可以响铃，然后镜像到平板，扩展到平板，然后现在的话是与平板共享键鼠，然后我们镜像到平板看一下 ，OK， 然后现在就是一个镜像的模式，大家应该看得比较清楚啊，两边都是保持同步的。当然这个平板这一块亮度有点高，我稍微降低一点点。然后平板的这里你看它是有一些边栏的，这里是桌面就是有一些快捷键，然后这个是啥？张贴，应该是张贴，然后返回、截屏，然后插下去，然后它也是可以支持触控了。你看，它是能够触控这些东西。然后这边可以退出，好，然后这里我们可以再看一下，刚才是一个镜像，然后我们扩展和电脑连接中，然后现在就连接上了。然后位置的话依然是在它的右边啊。然后我们是可以去设置里面去设置一下的，屏幕镜像在右侧，在平板的左侧，扩展的话重新排布，这里我们可以点击重新排布，它这边是直接跳到了 Windows 电脑的一个设置里面，然后标识一下，所以我们要换个位置，这样子，好，我们应用，然后就好了，但是说实话，这个肯定是没有那个串流好，也没有这个正儿八经的这个显示的效果好，它这个帧率不是那么高，而且显示的内容的话，感觉稍微有一点点发黄，不知道为什么啊？我看一下，我确定应该是没有开什么东西吧，自动亮度没有开什么东西，也没有开什么护眼，目前来说是有点发黄。好，我们这个可以关掉它。这就是一整个的它的一些功能啊。当然剪接板这里刚才看一下刚才我复制了一个截了个图，这个图片也是同步的。我再看一下，如果我拍个照会不会同步啊？或者我再截个图直接给大家看啊，截个图，它这里马上就有了。拍个照呢拍照没有。好，最后我再试一下它有没有这个镜头协同的能力啊，就比如说 OBS， 好，关掉，
视频采集，显示器采集，好，视频采集，我们属性这里看一下，好，小米14没有，我去，它目前来说依然是给了我们视频采集的能力啊，比如说你看这里有一大堆云海的小米15的一个后置，14 Ultra 的前置，好，我们直接来看一下它的后置，这里它会有一个通知正在连接，我们始终允许，哎，您正在使用附近的小米账号的摄像头、手机摄像头来进行视频通话，而在视频通话巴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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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以在设置里面关闭。OK， 看一下分辨率、帧率是默认，然后正在缓冲检测。OK， 好，然后大家现在看，现在我们竖屏的时候，它这个比例是这样的，我们横屏它就会放大，而且这个效果我不能说非常好吧，就真的是很棒了啊，这个效果非常棒。然后小米手机它自己这里还能够有一定的美颜，我去，这就是为了美颜而生的是吧？它还能直接美颜。然后我这里来换一下啊，换一下我的这个镜头，我这里换到我的前置来吧，小米15的前置，好，给大家看一下 ，OK， 确认。然后这是它的前置摄像头，然后这样的话它的这个角度会更广一点。然后我直接实际的给大家来调一下这个美颜的程度啊，好，现在美颜是0，然后拉到100，大家可以看到我皮肤的这个细节是更少了，你看皮肤是更润一点点，大家看这个效果啊。然后我再把它调到0啊，大家看这皮肤的细节就上来了，能看得到吧？它是实时的一个美颜，这点是很厉害的啊。OK， 或者我就直接这样子，看你们能不能看得更清楚一点，这样子，好，这是我的头，然后我们来美个颜，这是100%的美颜，然后你可以看到我的皮肤就很光滑，现在挺好。然后我这里来实际的录制一段，然后看看这个效果啊。这个美颜我是关掉了，哦，这里是异常了，因为我这里不小心退出了嘛。然后我们再去到里面，再重新的点一下应该就好了，或者换一个后置，连接成功 ，OK， 很棒啊！而且它是自动的把重力感应给加进去了，比如说现在我这样是正的，然后我这样反一面，它也依然是正的。这个效果是可以的啊，然后我录一段视频，我看看它这里声音能不能加进去啊，看看音频采集有没有音频采集啊，音频输入，啊不对，它这里视频采集0 ，OK， 我这里再加个音频采集，确定，好，它是没有音频采集的，所以没办法给大家展示实际的一个延迟啊，但是这个镜头的效果大家是肯定能够看到的。这个效果是真的，顶呱呱，挺好，非常棒。然后具体的延迟我也给大家拍一下吧，刚好这里有我们的这个时钟，然后秒表，然后这边我的镜头去拍它，然后大家看一下它的这个时间差别啊。好，开始。然后这个延迟大家可以自己去截个屏，然后看一下这个效果。我个人是觉得这非常厉害了啊，真的很牛逼。目前我这边看的话是台式机支持布鲁笔记本，也有可能是因为我们刚才有个什么文件被拦截了。经过询问大佬，这里我的卡顿大概率是因为我这个型号的网卡不太支持，而老笔记本那边的网卡可能对这个支持会比较好，所以大家不一定会有我那个视频里面那么流畅，也有可能比我的更好，所以这个不一定是性能问题，大概率是网卡的原因。怎么样？整个安装过程应该是非常的简单，而且使用起来也没有啥问题，还是非常不错的。有澎湃 2.0 的朋友们也可以去试试，这个效果是真的很棒。那么这次这个应用流转自动切换横屏的这个效果还是非常 nice 的，然后摄像头的这个调用也都是支持上了，是真的非常不错。如果你成功了，也记得回来
投个币。如果你失败了，也来评论区留个言，帮助到更多后来的人们。那么这就是我这次的小米电脑管家5.0的分享了，希望可以帮助到大家。那么你也来说说你的看法吧。如果有什么想我测的产品，也欢迎评论。我是云飞，那么记得点赞收藏。我们下期视频再见。